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本期的访谈节目。今天做客我们的演播室的访谈嘉宾是来自陕西西安知名的伊斯兰学者Zulkifl李金亮阿訇。李阿訇你好 ，Assalamu alaikum。wa alaikum assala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wa alaikum assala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李阿訇，您刚才所讲这个就告诉我们，作为一个穆斯林，我们所每一天向真主去祈求的这种引导，一旦我们拥有了它，我们会成为一个今世也好，后世也好，非常幸福成功的一个人。就像刚才提到的，真主命令我们要去崇拜他，却又没有让我们抛弃今世生活的这些需求，对这些需求的这种追求，那又没有说告诉我们安拉给你们保障了这一切的给养，而你们不要去奔忙，不要去投入到现实的这些工作当中、生意当中，而是命令我们要积极的去投入到生活里去打拼，去开创我们的这一切生计。然后安拉就会通过这样的一些途径让我们得到给养。而信仰当中也是如此，没有告诉我们你们只要内心去归信安拉就可以了，而是说你们内心要归信，然后呢还要去为安拉而去完成各种的命令，礼拜啊、行善啊、坚忍啊等等，然后这二者结合起来，才能够成就我们作为一个信士所应当完成的那种崇拜真主的使命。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一点以后，就是一定要多多的去祈祷安拉的引导，祈求安拉的引导，不要让我们偏斜。就是说，很多的穆斯林，他们可能因为对于信仰的这种不了解，或者说知识的欠缺、信仰的薄弱，他们会有一种说法，就是说我虽然没有礼拜，但是我的心是好的。我虽然没有封斋，但是是崇拜我是信仰真主的。说礼拜不礼拜，只要心不坏，这样的一种说法，看来是非常错误的。我们就作为一个真主的仆民，既享受着真主给予的给养，又享受着真主给予的正道。如果你要就是说，我的心里就好，我的心好，我就可以不礼拜。那你怎么来表达你的心里面的这个心好的状态？那么我们再看的还有我们要了解到，古兰经里面安拉苏巴哈纳胡wa ta'ala说道：“我们ya'tasimu billah faqad hudiya ila siratin mustaqim。”真主在古兰经中说，谁信托真主，真主一定要把他们引导在真主的道路当中。所以首先你要去通过这个正道当中去信赖伟大的安拉苏巴哈纳胡wa ta'ala。那么我们想一想，安拉苏巴哈纳胡wa ta'ala在古兰当中说：“Man yuridillahu an yahdiyahu yashrah sadrahu lil Islam。”安拉苏巴哈纳胡wa ta'ala要引导谁，必然因为伊斯兰而开拓他的胸怀，他的胸怀必然是博大的。这一个引导是他看重的不是眼前的蝇头小利，而他人在这个世界当中心一直想到的是后世。我们说到人无远虑必有近忧一旦我们多多的想到后世，那么我们的目标就是非常长远的。因此谁信托伟大的安拉苏巴哈纳胡wa ta'ala，真主要引导他们走向faqad hudiya ila siratin mustaqim。真主苏巴哈纳胡wa ta'ala要把他们引导在真主的道路当中。那么古兰经里面我们刚才通过大量的经文提到了端庄的正道，祈求伟大安拉苏巴哈纳胡wa ta'ala引导我们走上端庄的正道。那么什么是端庄的正道？ Sirat Mustaqim， 端庄的正道好像很抽象，对，是不是？
那么标准是什么？标准是什么？究竟端庄的正道是什么呢？是不是啊？这个我们好像看不到道路，它是一个非常很模糊、不清晰的概念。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为我们把 Sirat Mustaqim 做了一个非常清晰的比喻，端庄的正道。怎么样比喻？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说 ：“Daraban lahu mathalan Sirat Mustaqim。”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比喻了端庄的正道。真主做了一个比喻啊，真主做了一个比喻，端庄的正道，把这一个抽象的端庄的正道用一个具体的给我们来说明。然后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说，端庄的正道在这一条道路当中，这一条道水拉图这一条道路当中非常非常笔直，端庄的正非常笔直，我们可以想象的出来。对对，非常笔直。犹如安拉在古兰经当中说وأن هذا صراطي مستقيما فاتبعوه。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在古兰经当中说：“你说这是我的端庄的正道。”然后又给我们提到的古兰经里面提到的 قُلْ هَذَا صِرَاطٌ مُسْتَقِيمٌ فَاتَّبِعُوهُ。你们当跟随这条端庄的正道，跟随。وَلَا تَتَّبِعُوا السُّبُلَ。不要去追随其他的很多的邪道，不要除了这条笔直的道路以外。不要走别的道路，不要再走其他道路。这条笔直的这条端庄的正道的终点是哪里？是的，等一下，我们先把这条道路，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说跟我们说，端庄的道路犹如一条路。然后呢，在这条路上，在这条道路当中，有2个苏拉尼，有2堵墙。2堵墙在路边吗？在路上，在这路的两边有2道墙，啊，有2道墙。然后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说到的，在2道墙上有很多的门，艾布瓦本姆范塔哈，有很多打开的门，哎，在这条路上有很多打开的门，这让人想到了一条有门面房的一条路，然后呢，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瓦雷哈苏图鲁穆拉哈，这些门上有垂下的帘子。有掉下的门帘，要挂的门帘。在这条道路的 Sirat， 在道路的最开始起点有一个da'i，有一个召唤者，呀哎呦汉纳苏，人类啊，你们进入端庄的道路。你们我俩台二我主，千万不要走邪道，在道路的中间的上面。还有一个da'i召唤者，每当我们想要揭开门帘的时候，在道路中间有一个da'i宣传者、号召者，告诉我们 la taftaha， 不要打开，不要揭开门帘。就是在走上这条正道的这个过程当中，人可能会想要去打开旁边的这些。我们人都有好奇心，是不是啊？都想去揭开门帘看一看。每个人都有好奇心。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对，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说，每当人想要揭开这道门帘的时候，走上这条道路的人，你都很好奇，想要揭开这道门帘往里面看或者往里面进的时候，就有在这条道路中间有提示者，不要揭开它。如果你要揭开了这道门帘，你就会进去。这是安拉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如果打开了就会进去。我们来先把这段圣训来看学习啊。好的。这条道路，是一条笔直的路，道路的两边有2道墙，很形象吧？很形象。对，在2道墙上有很多打开的门。开了很多门。在门上垂下了门帘。道路的起点有一个da'i召唤者，人类啊，你们进入端庄的正道，不要走邪道。在道路的中间仍然有一个召唤者，每当人要想揭开门帘往里面进的时候，中间的da'i就会说，不要揭开，不要打开，
如果你打开，你就进去了，这是这个比喻。那么下面这个比喻，究竟它所指的是什么呢？请您解释一下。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的斯拉姆圣人桑拉斯呢给我们解释到的，圣人桑拉斯拉姆说，虽安塞拉推塞拉图艾利伊斯兰，这条道路就是伊斯兰。伊斯兰端庄的正道，这条道路就是伊斯兰。那么下面是什么呢？两道墙，是不是啊？这两道墙是什么呢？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斯拉姆说，这两堵墙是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的法度，安拉的所规定的法度。打开的门是什么？不是上面有很多门吗？这个门是开了很多门，这门是什么呢？麦哈里蒙拉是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的非法所制定的非法禁止的事情，禁止的事物。好的，谢谢大家的收看，稍事休息，马上回来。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休息之后，欢迎回来。李安红你好。在道路的起点，那一个召唤者是什么呢？那是安拉的经典 Kitabullah， 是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的经典，在告诉人们啊，进到端庄的道路吧，不要走歪斜的路。这句我记得有一句古兰经是这样说的，这部经典其中毫无怀疑，它是敬畏者的向导，对，指导人们走上正道的。对，而且这条把人们引导在道路当中加以引导。在中间还有一个召唤者是谁呀？中间那个召唤者，对，是当人们好奇心产生以后，想要先开门帘的时候，那个召唤者是瓦伊祖非昆里穆斯林，非昆里盖比穆斯林，这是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在每一个信士、每一个穆斯林心当中的劝诫者，每一个穆斯林心中的劝诫者。对，那这个心中的这个劝诫者是指人的良知呢，还是指我们在生活当中，比如说我们经常去清真寺礼主麻的时候，我们会听到阿訇讲一些这种腕子劝化的演讲啊。首先我们刚才就说到的，这是圣训当中所给我们比喻的啊，就是把水拉提端庄的道路给我们加以比喻，说的很具体，也很清晰。所有唤起我们这种。等一下，我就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一条道路，我们知道有很多门，这个门是什么东西？你刚才说了是禁令，安拉的禁令，对，真主的禁令。在这门上有很多垂下的帘子。每个门上都垂的有门帘。那么我们想一想，这门不是关的吧？门没有关。门帘揭开容易不容易？很容易。轻轻一打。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的法度是这两道墙是法度。门上有这个墙上有很多的门，这是真主的禁令。之所以如此简单，那就是来考验我们。我们既有古兰经的引导，又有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在每一个人性当中，穆斯林当中，他有一个劝诫的心。当你要打开的时候，有很多人说，好奇一下，我看一下，我轻轻地揭开，只看一下，我不进去。只要你打开，你就会进去。诱惑力太大了。而且这就是说，我们在学到为什么要做讨拜、忏悔，就是从这条路里面走着就分岔了，走到其他地方去了，是不是就跑错路了？就像我们说走在高速上下去了，路都非常像，是不是？这个时候难免你都会走错路的。伟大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通过圣安萨特斯拉姆的这一个比喻，就给我们说明了，引导在端庄的正道，他在这条道路当中 Sirat Mustaqim 端庄的道路究竟是什么？就是伊斯兰。同时我们内心当中，我们有一个，每一个人都有一颗良知，以这个良知，我们信士一再要求，古兰经当中要求我们该的艾弗拉哈曼赞卡哈，
培养自己性灵的人，培养自己性灵的人，才能获得成功。伤害自己灵魂的人，必然失败。世上每一个人，犹如主的使者阿里斯拉特塞拉姆，当有人问他什么是罪恶，什么是罪恶？是不是啊？哈卡，塞德鲁卡，你的心为此而忐忑不安，而且你害怕人们知道，意思你这就是罪恶。一个原则，判断罪恶的一个原则，一个方式。对，你的心里面忐忑不安，因为如果我问一下，如果我们现在做了一件好事，我们存在不存在吓得我心里面心跳加剧呀？不会，我们会非常的愉悦，心里面非常心安理得吧？对对对，是这样。所以《古兰经》当中培养的性灵 nafsi 3种 inna nafsa la ammaratun bisu'i， 人性是命令人们作恶的，然后第二类，《古兰经》里面提到的 la uqsimu bi yawmil qiyamah wa la uqsimu bin nafsi lawwamah， 指着复生日发誓。安拉苏巴哈纳胡瓦塔拉指着yawmul qiyamah复生日发誓。wa la uqsimu bin nafsi lawwamah， 指着什么？自责的灵魂，责备的灵魂。当他一旦干过坏事，他心里面就有愧疚、后悔。这个时候，他是不是内心当中有惭愧？有愧疚？